我跟不少人讲过说，我从小到大没有被父母亲打过任何一巴掌，很多人都不相信，很多人就觉得怎么可能，我们就是这样。所以我们是在爱的环境下长大，没有受暴力所伤害。那在我的生命中呢，所以我也同样不会去跟别人吵架打架。如果家庭里面父母亲会有暴力或是打小孩，这个小孩子他的身心就容易受伤，就容易受伤。在我成长过程没有那些。所以我的个性从小到大，我不会要去跟别人争什么，不会要跟别人吵架，不会去跟别人打架，不会去打别人。因为我看到的就是每个人生命都是神圣的，每个人都值得我们尊敬。我们怎么样用爱己之心去爱护每个人？所以我在这样成长的过程呢，没有任何的暴力倾向，在我的世界里面没有任何敌人。从以前到现在，在我的内心世界里面没有任何敌人。全世界的人都是我们的兄弟姐妹，全世界的人都是我们的家人。所以在我内心世界里面，就只有慈悲大爱去善待每个人，也尊重每个人的选择。如果有因缘大家在一起，就是加分，正向的能量回馈加分。如果这个因缘会形成有互相伤害的情况，对不起，我要尽量做到不被伤害，当然我也不去伤害任何人。所以我都提醒自己，到哪里我们就是跟天下苍生广结善缘，到哪里不跟任何人结恶缘。如果别人要欺骗我，你欺骗到就让你欺骗；如果别人要排挤、攻击、污蔑、打压，这个也是随你们的因缘。我不想去跟任何人争什么。所以讲这些事让大家了解哦。从小到大我就是与世无争，但与世无争并不是消极呀，不是悲观呐。从小到大在我的认知里面没有所谓的无聊啊，随时每个阶段都是让自己不断在成长，不断在学习，在成长。所以来这一点也请大家好好去体会。因为很多人都误解，不了解，误解老子所讲的无为不争。很多人一提到道德经里面的不争，就说哎呀，那个不是这样消极吗？那个不切实际啊，对当今世界大家都是在争分夺秒啊，你不争的话，那不是就
吃亏上当落后，不会进步了吗？所以很多人他认为那个道德经啊，这个不切实际。事实上那是因为不了解不争的奥妙，不争的智慧，很多人不了解。我小时候小学中学时期也没有读过道德经，但是在我的生命本然的呈现里面，我就不去跟别人争什么。所以说一个生命它没有被污染，没有被打压，如果让一个生命它本然的成长，在大自然环境下成长，它可以发展得很好。